我们今天来参加一个品牌的线下活动，是依云和一个这个，对，今天是酷品，然后感觉还蛮奇怪的，因为我们两个平时都是做这种服务的工作人员，今天就变成自媒体了。然后一会儿就是有插花啊这样的活动，给大家看看现场，因为有个这个墙，我先给你录过去。OK， 好。但这是我们的座位，然后背光。然后刚才我们还碰到了一个看过我们视频的人，对，然后人家人气其实比我高，对，然后被认出来，我还是挺开心的。终于有人认识我，就是真人面对面的认识我嘞，哇！然后现在活动还没开始，我们两个有点无聊，照片。没咋拍对，交不出什么的衣服，对，要不要跟大家更新一下我们的近况？但这样就是仰角哎，对，挺尴尬，而且这个光很，对，我们会给它放到这个角落，对。做的花好不好看？叮叮，崇文门啊，崇文门那边是这蘑菇妞的。叮叮，耶！We get lost, we can get high, because we're gone. I feel alive. Anywhere, anyway, I will love you.We rule the world, just you and I. Just let me down, we walk the line. But now nothing's gone wrong, I'll take a shot for you. Give me your love, keep me close, never let you go. Give me your love, keep me close, never let you go. Give me哎，我们刚才在吃饭，可是忘了录视频了，吃太嗨了，聊太嗨了。现在我们聊的东西受不了。对，18禁那种，关于啃鸡腿儿。我们的梗就是鼓掌。非常。现在我们在 UR 逛一逛街，看看有没有什么好看的，可以上班穿的衣服。我没想到你。现在我在写字楼里边上班，不能穿的太。随意，原来我们都是人字拖上的。
这个 today。咋穿？你啥时候穿过黑 T 恤？就是感觉特丧的时候穿一个。哎，这个呢？嗯，这还行，非常鲜艳。这个、感觉 Rainy 会穿。什么呀？哦，这个是那个101的时候气罐，气眼底，还是气眼这儿的气什么那个气眼底啊？那你穿它，你穿它上班啊？